宠物与我，认养故事来分享。圆圆的出现是种缘分，让我更懂得惜福。我要继续带着豆豆完成我们环岛的梦想，希望 Sunny 可以敞开胸怀和我一起迎接新生活。感谢燕麦的陪伴，让大麦小麦开心长大。有了卡卡的日子，让我的生活更多乐趣。悠悠 TV 和你一起关怀流浪动物。